Hello，大家好，今天我来给你们开两个箱，然后是已经买了蛮久的包包了，一个是Chanel的，一个是爱马仕的。那我们先开哪个呢？先开香奈儿的吧。因为买爱马仕的人都比较有耐心，对不对？然后这个香奈儿的这个包是我还没有用过的，是新包。这个其实很像爱马仕菜篮子的那个盒子的缩小版，那些丝带什么的我都是回来就让我儿子拆掉了。这样打开的，哦，里面我放了一个打妹的丝带，因为我这个包的颜色和这个丝带很像，所以我就放进去了。然后里面是这个。其实我每次买香奈儿的包，就是我的 sales 都不会给我就是那种我看网上拆箱那种就过度包装，他好像从来不这样。我每次拿到就跟一个很便宜的东西一样的感觉，就是没有什么仪式感。但当然这样更环保了。就是超级火的小盒子包，先说一下它的材质吧。这盒子包是牛皮的，所以它是一个鱼子酱皮，然后它是22P，就是春季的那个系列。我当时是在那个选品当中看见了一个图，给你们放在这里。然后因为我自己一直非常想要一个有点像奶茶的这个颜色的香奈儿，因为我的香奈儿基本上都是黑色，然后我就很想要一个不一样的颜色。然后当时看见了这款，我其实并不知道它是牛皮的还是羊皮的，然后我就想订一下，因为我一直都没有一个小盒子包嘛，这种小废包。然后它虽然说装不下手机，但是其他都能装下，所以我觉得还是可以入的，所以我就给 sales 订了。然后当时他是跟我说店里是会到2个，然后我就订了一个，已经快到就是要上就是香奈儿 summer 的系列，就马上要上的一个夏季的一个系列了。然后我就说为什么我的小盒子包还没有到？我已经准备买下一季的小盒子了，你知道吗？我已经觉得可能那我买下一季好了。但是我又看了，就是新出的一季里面是没有这个类似于爱马仕风衣灰，就是这种很温柔的一个颜色，所以我还是想说那就问问他。然后我的 sales 是跟我说，哎，正好你问哪天就到了，然后我就去拿。我打开的时候其实是很喜欢的，然后它配的是一个淡金扣，不是像香奈儿的那种以前我拿的那种就是做旧的金色啊那种比较浓郁的颜色。然后它的链条是有3条这种香奈儿的这种标志，所以它的链条是一个很特别的设计，所以说它的价格要比一般的牛皮的小盒子要稍微贵一些。然后我看他们说这个是可以上下移动的，就还蛮好玩的。然后它里面就是有一个小镜子，因为之前的小盒子里面是没有镜子的嘛。其实这个镜子我觉得无所谓，反正我自己是无所谓。然后里面是一个31开头的卡，然后有一个装口红的东西。然后它里面的容量其实蛮多的。我的爱马仕的卡包是可以放进去的，就是那个最简单的那个卡包是可以放进去的。如果你要装一些粉饼啊那些也是没有问题的，只是说手机折叠手机应该是可以放进去的，但是 iPhone 啊那些肯定是不行。然后给大家上身看一下，它的链条长度其实是 OK 的，合适的。就是它上身以后，它的位置大概是在就是我的裤子的这个胯的这个地方，这不是有个骨头吗？大概是在这个骨头的地方。然后我的身高是166，刚刚好，刚合适的。我超级喜欢这个衬衣的，非常非常的好看。然后它的扣子做的也很精致。然后我一般自己的话，我可能会把这个扣子扣在这里，然后这个扣子再扣在这里，然后就做一个腰身的感觉。说这个包包你可以配休闲，然后配小裙子那些也是可以。然后我想了想怎么去改造它的链条，你可以用一个调节扣，然后扣在这里。然后下面这个地方它这个地方是有一个扣的啊，下面这个地方再扣在这里，然后你就可以做成一个腋下包，可以背在腋下的感觉，就这样。想要的一个方法吧，这个地方的扣子，然后扣在这里，然后这个地方的扣子扣在这里，然后就会有一个就是这个小提手，就可以这样提着，然后这样背着。背着的时候呢，它差不多就在我的腰间的那个位置，也是我非常喜欢的，就是背那种显腰身的包包。就这个包包改造的方法还挺多的。我拿到这个包的时候已经很晚了，就是已经快到就我们这边马上下周就要上就是香奈儿新的一个系列了。然后不是有一个那个金球的小盒子包嘛，然后我本来是想说如果这个还不到我就买下一季的。如果说这个包包是个黑色的，我会毫不犹豫的出掉它，但是它就是一个我很想要的这个贝质的颜色，我就有点舍不得出掉。其实对于我来说，如果我再拿一个那个金球的小盒子包，我把那个小盒子包出掉就可以了。其实好多买香奈儿的人就是指定要买黑色吧，哪怕全部都是黑色他都不会买黑色。但对于我来说，我可能还是更想要一些不同的颜色来搭配我的look 啊什么什么的。我自己是问 sales 要了2个调节扣，然后我准备就直接就扣在这个地方，就是我如果在外面的时候，我想怎么 DIY 一下我的这个扣子啊，我就到时候再 DIY 就可以了。因为有时候比如说你穿这种长衬衣，你可能需要这个链子稍微长一点点，但是如果你穿小裙子啊，或者说你穿另外的一个露腰的一个衣服，可能你就需要它短一点点。我觉得推力绑起来有一点点的大，有一点存在感一点强，我可能就会用这个，这个颜色很超配的丝巾，然后这样绑一个，然后我就可以这样拎着。你要我专门去买一个有手柄的小盒子，我可能不会吧，因为我觉得有手柄的更适合长盒子一些。但是如果可以自己做一个这个出来，我就是很可爱的，有没有？这就是我的第一个包包啦，大家觉得怎么样？我是买新的一季的小盒子呢，还是说就把这个留给我？因为我觉得这个更特别一些了。
其实我对爆不爆款的没有很 care。OK， 然后因为它属于小皮具，它不属于包包，所以它的防尘袋我不知道有没有博主说过，但是它的防尘袋是跟一般包包的防尘袋不一样的，这个防尘袋就更芯儿吧，就更质量没有那么好。对啊，说起来也没有太怎么样，但就是惊叹于现在香奈儿的价格就涨成这个样子，而且一包难求，真的是一包难求，很难你就是进店你就买到你自己想要的包包。我觉得可能是货少了，反而他们就比较的那个。有一次我进店的时候，就是我的 sales 不在，我是跟另外一个 sales， 然后我儿子就说啊，那两个包包都卖掉了，因为两个空格嘛。那个 sales 就跟我儿子说，对呀，我们这的包都卖得很快的，一来就卖掉，一来就卖掉。然后我在旁边笑了一下嘛，就是我还是微笑的，但是其实我心里想说，我想说，有必要这样吗？就是虽然说涨价这么厉害，但是不知道为什么买的人还是我。但是确实，我觉得新出的这一季和秋冬的那个系列真的有很多好看的包包。之后可以给大家出一个我的那个 wish list 啊，就可能我不会买，因为我也买不起那么多包包，但是我可能会给大家说一下，就是我近期觉得我好看的包包，如果有钱的话，我愿意买的一些包包，就是说大家有兴趣的话。然后讲这个爱马仕，是不是很多人在等呢？然后这个爱马仕其实我拿到很久了，但是因为我拿到的时候其实并不是特别的高兴，就是没有特别的兴奋吧，但是确实是一个我想要了很久的一个包包。这个很像一个鞋盒，有没有？然后这是它的肩带，这是它的盒子，然后里面有一个雨衣，这包包是有雨衣的哟，大家要看清楚。那就来看一下这个，其实这个包包我已经用过了，所以我可以给大家分享一下我的使用感。它是一个 Nata 奶油白的一个 mini 玻璃的，然后这是我配的一个推理，我自己寄的。我的爱马仕的 sales 都不给我寄推理，我觉得我怎么在哪里都这么卑微。然后它是一个山羊皮的，对，它其实是有一点点纹理的，然后它摸起来是软软的，但是它又比较有型，不是太容易垮的一个包。我喜欢它很久了，我从去年就想要一个米利宝莉，我很喜欢米利宝莉这个包型，最早出的保龄球包，也是爱马仕的第一款有拉链的包包，而且这个包是1923年，也就是说在明年它是100年的历史了，就是明年的时候这个包肯定会涨价的。然后它又确实非常的实用，非常的能装，而且也很百搭，因为它是一个很简单的包型。然后我去年是拿了黑色的，然后那个黑色的我出掉了，就是因为我太多黑色的包包了，就是我有跟大家说过嘛，我一直都很想要一个浅色的，或者说一个奶茶色的，因为那个奶茶色就会稍微酷一点。我觉得白色的包包是非常非常提气色的，就是你可以哪怕是这样拿，或者说你背在身上，就是会把你整个 look 点亮的一个包包。我其实并没有说我一定要奶油白的，或者我一定要白色的，我反正只要一个夏天的颜色，哪怕你是给我个粉色或者牛油果绿色我都 OK 的，就是我只是想要一个可以夏天搭的包包。然后它是金扣的，虽然我觉得我有一点点银扣党，因为我在这个店拿的包都是金扣的，没拿过银扣的，我不知道怎么了。就是我以前喜欢金扣的时候反而没有金扣的，但是我现在喜欢银扣了就没有银扣的，因为这个的五金，这个米利宝莉的五金非常的少，其实看不怎么出来，所以说我自己不是太介意，它是金扣就金扣，银扣就银扣。然后它这个背带呢是奶油白啊，然后它这个地方是配的金扣。给大家接上给你们看一下，很小很起定。为什么配这个丝带呢？其实我是很少系蝴蝶结的人，但是我用下这个包用的感觉，我觉得这个包非常的 girly， 就是很少女，就不大气的一个包，就觉得说它是很小女孩的一个包。可能是因为我这个颜色，如果说你拿个黑色或者拿一个比较酷一点的颜色，可能就是另外一种很帅气的风格。但是不知道为什么，就是我拿这个奶油白的包，我当时其实才拿到手是没有系任何推理的嘛，我就觉得差一点什么什么，所以说我后来就配了一个比较夏天，然后也比较女孩一点的一个推理给她吧。大家也可以去买那个现在出了小版的那个推理，系这个的时候就不会剩很多，就只有2个角角这种。如果不喜欢太复杂的，可以去买那种。如果是一个黑色的，我觉得你是可以不用系任何东西。但是因为我个人的经验，如果是爱马仕白色的包，你这个手拎的地方，因为你是一直拎着的，然后夏天的那些又有汗，这个地方是必然会变色的，会变成那种有一点黄黄的氧化的那个颜色。所以如果说你害怕，就是说要避免这个情况发生的话，你最好是去绑一个推理。如果你觉得推理，因为我有时候也是有些包我不喜欢绑推理，我觉得反而有一点不是我的风格，那可能你就可以去买一个那种同色系，然后小一点的这种小丝巾，然后绑在上面，其实存在感就不是很高。因为其实你这样拿的时候，你可以只拿一边，你也不需要就说2个一起拿着。我自己觉得说推理绑一个就可以了，然后你用一用可以换一边，这样子也不会有太大的消耗。然后这个链条的长度其实跟刚刚那个差不多，背给大家看一下。然后它也是到一个差不多胯的地方，然后我自己背起来是还蛮合适的，比较休闲的一个感觉。如果说是这样背的话，
对，你们就看不全了，就稍微有一点点下面一些些，但我觉得都是可以的。然后我一般用这个包，我不是斜挎，我就这样拎着。它有一个缺点，就是因为它是白色的，不是太耐脏，所以说我如果穿牛仔裤可能不会背它，但是穿小裙子那些是可以背它的。然后这个包包呢，我其实已经用了好几次了吧。对，所以我有些使用感可以分享给大家。第一个呢，就是这个包包它只有一个方向的拉链，非常的不方便，真的就是因为它这个包款它是这样开口非常大的，给大家看一下，非常大，它是那种张口笑的那种，这是它里面配的这个，然后里面有一个隔层，然后我是放的我的小票在里面，然后它其实里面容量非常大，所以说它的开口也是很大的，可以装下一瓶矿泉水的。比如说这是我辣妹的一个乳液，装进去完全是没有问题的。装了东西我可能不会立刻拉上，我可能就会说这边拉一下，然后这边再拉一下，中间留一个缝缝啊，或者怎么样，或者我就是喜欢留一点点口口可以装更多东西嘛。但是它又只有一个拉链，就是我必须把它这样拉好，不然的话我的东西可能就会从这个地方掉出来，从这种侧面的地方掉出来。所以我觉得对于在外面的我来说，单手要拉这么长的拉链，我觉得是一种困扰。然后它里面的皮，我觉得是 Swift 皮，因为我当时问 sales 的时候，我说里面也是山羊皮嘛，因为Birkin 的里面是山羊皮嘛。他说是的。我觉得有时候我觉得我 sales 就是有一点点信口雌黄，不知道怎么说，就是说他就顺你的那个口说出来，但是其实他自己并不清楚。后来我回来看了一下，我觉得里面是 Swift 皮。然后我现在用它就是用了几次，因为我没有买那个内袋。其实我觉得如果是其他的颜色不需要买内袋，但是它是白色的，我还是有一点担心，就怕万一口红漏了一点点啊，或者说什么东西漏了一点点，粉啊漏了一点点，就很不好清理。所以说我有可能还是会去买一个内袋，因为这个包本身比较小嘛，我是并不想它拿一个这种很厚重的内袋，或者说很重的内袋，增加它的重量，因为它重量其实是很轻的，就是基本上没有什么存在感的一个包包。所以我可能会选一下牌子，然后选一个比较轻盈的内袋放在里面，只要它不染色就可以了。是有4个底钉的，我很喜欢有底钉的包包，因为有时候我很喜欢把包包放在就是那种比如说地上啊，哪怕是桌子上，但是有时候难免万一有什么灰啊，有什么不干净的地方，有个底钉我心里面会舒服很多。像香奈儿的包包就基本上很多款都是没有底钉的，挺让人就是可能用爱马仕用多了就会觉得香奈儿的这一点需要改进一下，就是我需要它有一个底钉。然后它整个包包其实是没有 logo 的，就是你不认识的人就是不认识，它只有在它的拉链的这个地方是有一个 H， 然后它在里面的一个地方是有一个爱马仕的，然后 Made in France。如果是我在外面看见了这个包，我是能知道是爱马仕，但是它就不像 BCK 那种那么的有辨识度。但是因为我个人是很喜欢这个包型，再者它的历史非常的悠久，它又有一个故事在那儿，是我喜欢的山羊皮，所以我是就是很想要。如果我有多余的钱，我是很想要一个，就比如说要一个马鞍皮的米利波利什么之类的。然后这个肩带你也可以把它换成你自己喜欢一点点的粗肩带，因为这个肩带其实是比较细的，但是因为这个包本来也不大，而且它也不重，所以说我背起来也没有很难受，就还可以接受吧。好了，所以这就是我今天的视频分享。如果新的一季香奈儿出了新的包包，我如果再买了再给大家做开箱吧。爱马仕的话真的就是不知道了，有可能并没有，永远都没有，有可能。好啦，我们下次再见啦，希望大家包运亨通，拜拜。